在地人在地情来讲，台中市东区的同心里，因逐年这个5日节，拢会送爱心肉粽甲白米互社会关怀户，社会妈妈拢到现场去拔肉粽。这爱心米是专工加花莲县的农会买，毋若照顾社会民众，嘛要协助远方的花莲进行重建。 志刚包肉粽的动作真熟手，边的人赶紧来分装。东区的同心里，若是到5日节，拢会把爱心粽送给里内关怀家庭，让大家拢会当享受过节的气氛。端午节每年的里长啊，就送粽子，还有米啊。有粽子吃，谢谢里长哈，很感谢。甲各种好料包入去肉粽，搁摕去切，一罐一罐好食的肉粽就好咯。志刚准备特别4000粒的肉粽，里长表示，食肉粽的好滋味是互大家真怀念。大家食了拢会怀念，哦，真济这弱势户，因拢迄个真希望讲，哎，咱明年迄个端午节来到，啊，因赶紧的就要过来领迄个领这个肉粽吼。若是送肉粽，逐年嘛会做伙送白米，而且即届阁专工买花莲的白米，希望活动毋若甲爱心送互东信里的里民，嘛会当协助花莲的地动重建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